我为啥不带你们出去吃西餐？2000块钱能吃啥？可不咋的你这买回来，你这才多钱？拍完没？拍完我做了吧？可厉害！我去做饭喽。哎呦，这文理，公司怎样一步步走向辉煌？越从家混你这么 K 肉。说你大方吧，还不领我们出去吃？你说你抠整1000多块钱肉，挑个这废料，我给你做个海鲜饭。哎呀呀，整出来了！加入高汤，放盐水。炒好的米，对，一起蒸。终于开始玩大火。朋友是香，见过用这盘煎牛排的吗？没见过。得亏有个大电饼铛。哎呀妈呀，锅里开花了吗？这不？看看咱美拉德饭。哇！这出去吃啥啊？为啥要出去吃？请问各位？哎呀，太帅了！哎呀，这是饭切的呀！哎呀，员工啊！幸福，好漂亮啊！哎呀，我天哪！几分熟，兄弟们？我吃10分的，兄弟。哎呦我，哇！哎呦我，这个熟度太棒了！这100盘就贵了。套餐，快吃吧！再给你整点酱汁儿。哦，感情深一口闷。你要整吧。哎，嫩吧？嫩！救命！救命啊！这也太香了吧，这顿！哎呀妈，这小兰花指翘的，翻白眼了，他吃翻白眼。昂仔呀！不是，咱能不能别整那稀巴沙的，好像吃不起的样子啊？那不有肉吗？有事儿呢吗？上来先把骨头抢跑了。凤姐，知道这是啥不？啊，我根本啊，我都喝完1碗了才告诉我。哎呦，你别说，真香！凤姐来不来点这个？老香了，棒！我西班牙烩饭让他折上螺，让你俩吃的呀！哎呦我天哪！以后别去米其林餐厅了。还总张罗带你们上西餐厅，我给你们弹奏世界名曲。你整整，你整整老香了，好吃！哎呦，看一圈儿，好，我只能领你吃西餐去。也就咱俩能上那大眼子旁，我让他反。